昨天回到家里面，我发现我母亲有点咳嗽。我问她咳了多久了，她说咳了差不多1个多月了。我问她买了药吃了没有，她说买了药，现在还在咳嗽。我也有点咳嗽，所以今天我带我母亲，这里是个专门以前我们那个老医师，他今年也去世了，这是他的徒弟，在这边开了个诊所，这是有名的诊所，有中药有西药啊都有。好。 走，我带我母亲去看一下，我母亲咳得很不舒服。本来就是喝酒的，我早就说要你带来看一下。这是。 祖传秘方，祖传的医师。我以前有一点点不舒服，营养杂药都可以整得好。祖传的秘方，我捡了一大包啊，咳嗽啊，喝起来不舒服啊。这是我母亲的，我才59块。我母亲200多这一点，她的贴的嘛，她那边是贴的。哎呀，还是我媳妇手巧，轻灵手巧。 我是大男人，出手出毛早。我给我母亲也捡了一点药，我也捡了一包，我母亲也捡了一包。看一下有没有用，又贴又贴又吃的哦。是啊，买了又贴的也买了，也贴了，然后买的吃的也买了，我也买了一包，我母亲买了一包。好，回家了。哦，等一下，不是回家，我要去买被子。哎呀，太冷了，到我们山里面。咳嗽必须要买几张被子。是啊，咳嗽又怕感冒，买几张被子盖。 盖得暖和一点，暖暖和和的过新年啊！啊，带的扁担没有？带了。啊，是的好了，你管它多少钱？人家挂盐水挂一天也要100-200块，就买这种垫就可以了。一个是贴笔吗？对，是贴笔。贴笔几块那个？我也没白过说呀，几件一说呀？120。啊？120啊？要这么贵啊？要120啊？120。毛吧？我去网上查查。几件一说？你要几个呢？我要买30。 贴笔卖30，怪笔卖30，查价钱。来，有土猫个吗？是啊，是都认识。你有钞票谁都认识，是只有人民币谁都认识我。哎呦我的妈！老板，我能不能到你这里蹭一场被子呢？我太冷了，我昨天晚上一回到家里面就感冒了，有咳嗽。 谁知道家里面就很冷，所以不在家里面一下子变天，所以说天变异时，人心就难改呀。哎，能不能生一层被子给我盖盖？真的？那我不客气了，送了啊！抱着跑，抱走了。这被子怎么了？这个拿个有没有拿一个？ 我挑，我挑，这是我的。你看我媳妇，哎呀，我媳妇力气要比我力气大。我没你力气大。我力气是大，我肩膀痛。我没力气大。我肩膀痛。肩膀哪里会痛呢？这个压得好痛。明天早上起来肩膀痛了。来，我回家了啊。我也是跟牛郎一样的，牛郎去取情挑一担，我也去取情挑一担啊！回家啦，高高兴兴回家了，买了几张被子。这下我不怕冷了啊！我不怕冷了。我摇啊摇，摇啊摇，我摇到万佛桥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，我跳到我等下跳到沟里面去了。走不走？走，还没走到一半呢，回家。来，走了。我等一下，我跳到这沟里面去了。我们一起走嘛。 等一下，我来挑轮班，轮走，你挑一段路，我挑一段路。我感觉不用买被子了嘞。啊！我明天早上起来，我肯定要肩膀痛了。哎呦，好久的，20年没挑过担子了。没挑过了吧？啊，还是小时候，哎呦，砍柴火的时候挑柴火，是不是？是。小时候真的跟我老爸去山上砍柴火，那时候星期六、星期天就跟我老爸上山砍柴。是。砍了柴回来，这肩膀就痛2个星期。哎呦我的妈！你呢？ 回去可以铺3张床啊！哇，这什么路啊？
这是往哪里去哦？这前面那个村庄是吧？那个村庄是不是就叫边光路边啊？光路边，他姓秦嘛。我以为还房的秦，秦始皇的秦。我以为还边路光哦。姓秦的啊，光路边的。秦始皇的秦。边路光啊。光了边。哇，好喜庆哦！谁结婚啦？买这么多喜贝啊？啊？应该好喜庆，这么多。走进去大概要多久啊12里路。12里路，2个小时够走，你走得到？至少2个小时。我母亲那时候一起当街的时候，她走得快，一个多一点点小时。我们已经走了几里路了？现在差不多走了一半了。今天晚上可以睡个好觉了，可以了，大晚上。昨天晚上。这都冻了一晚上没睡哦。闷得我打哆嗦，我说明天就冷哦。昨天晚上冻死了，睡到半夜1、2点钟起来找被子盖。哎呀，媳妇，这也是第一次走这么远吧？妈跟大哥又不会骑车，天天到街上来有事情要走路出来。你看我们今天还是走一次，我母亲每一次上街都要走路，那真的。哎呀，我提着这2个还好，挑的那个好难挑。走路的感觉，哎，你不要，要不要放下来？你这样提着吧。不要，挑到肩膀痛，这样提着还好一点。不痛，就这样走。要不我来挑？不要啊，媳妇你辛苦，要到家了，休息了半个小时啊。那红米是不是就在这个茶馆里面采的？是啊，你知道啊？勤劳的小蜜蜂。把我鞋子踩出来了。他是旺旺旺，他说做个今年旺旺旺啊，是啊，祝2023年旺旺旺。所有的家人们，今天是元旦，大家元旦节快乐！是啊，新的一年里非常有成功，加油！再坚持，马上到家。到家了，哎呀，闻到家里面的香香喷喷的菜了，哎呀，啊，香喷喷的菜啊，马上就吃饭了。你喜欢吃什么菜？我喜欢吃红烧猪蹄啊。我喜欢吃酸菜鱼。哦，酸菜鱼啊，马上炖啊。大哥，给你买被子回来。来，这个给你的。换你穿上。好，走啊，终于到家啦！你不是回家来了？看去吧。耶！我终于到家了。这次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下期更精彩。耶！被子买回家了，走着红红火火，喜喜庆。啊！祝大家元旦节快乐！祝大家元旦节快乐！安迎节2023年，祝大家元旦节快乐！新年快乐！甜甜蜜蜜，生活甜甜蜜蜜，蒸蒸日上，努力奋斗，发愤图强，财源广进，一路顺风！耶！